Hello， 哎，儿子说他嘴馋了，肚子有点饿，那怎么办呢？那我们就翻了一下冰箱，冰箱有牛排、有鸡排、有套 Q， 看他想要吃什么，但要自己煎哦。好。嗨，你已经准备好了没有？准备好了。好，那你今天等一下嘴馋，你想要吃什么？鸡腿排。鸡腿排，好，这个鸡腿排。那鸡腿排这个我们是跟那个什么白姑娘买的。好，那开始准备了。开火。开火。你要看着火弄，转回来慢一点。可以了，可以了，要看着火弄。好 ，OK。好，热一下就可以准备上了。OK。鸡腿排，解决你肚子饿的时候，就煎一个鸡腿排。啊。锅热了，好 ，OK。可以放。可以放。沙的声音，哎。先等一下，不要那么快翻。那火可以小一点。哎，好。看我们这个鸡腿排，这次姐姐不在，你第一次亲自煎鸡腿排。上次是煎牛排。上次是煎牛排，先等一下。刚开始动，不要马上动，马上动皮会破。肚子饿了，请说肚子饿。肚子饿。哎，看了肚子会饿的就说肚子饿。然后等下就靠这那留言肚子饿。哎，看今天有几个人会肚子饿。哎，所以肚子饿要自己煎，对不对？对。自己煎一下。自己煎鸡排。自己煎一下鸡排。哎。好，拿起来翻翻看。夹头。你的手要。还可以再反过来再煎皮，还不错。哎。肚子饿的请打肚子饿。肚子饿了没？饿了。肚子饿了，你要看这个上面，你要看，对，看这个，哎，肚子饿了啊。个子比较矮，所以要踩个椅子。这个就要放这里。现在让它这个煎一下。听到这个吱喳吱喳的响，肚子会不会觉得更饿？超级饿。超级饿就对。对。肚子饿了，请打肚子饿。都没人打。因为大家都饱就对了。对啊。现在是下午茶时间，应该肚子会有点饿了。
等一下看到煎出金黄色的时候，它们肚子就跟着饿了，对不对？哦，锦茂说肚子饿了，我也很饿。你也很饿啊。好，翻过来看看。还不错。旁边一边焦有点焦黄。干嘛？顺便做一下运动就对了。还可以做一下运动。哦，可以翻翻看。哎，翻过来一下，再翻过来，翻到那个面，要让它皮脆一点，好，让这个皮再多脆一点。锦茂说你是型男的男主厨时间，是。哎，然后说谢谢锦茂哥哥，谢谢锦茂哥哥。哎，人家说谢谢锦茂哥哥，哎。好，反过来看看，等一下插头要剪。哇，这个皮不错。姐姐也在看。姐姐看。耶。耶！你跟姐姐讲说，趁她不在家的时候，自己偷煎一块来嗑一下。你吃不到。哎，姐姐吃不到。对，姐姐说趁她不在家，你就自己在偷煎牛排、煎鸡排这样吃这样。好，再翻过来煎一下。好。香。有没有闻到香味了？很香。有闻到香味了啊！超级热。好，再反过来。看看，越煎油越多，看到没？哇，漂亮漂亮漂亮！好，再等一下就可以拿过来剪一剪。夹起来，这个等下夹起来放这边。啊。对啊。还可以顺便运动一下就对了。做一下运动。
好，拿起来，关火。先拿起来。好，关火。好，拿到旁边。还有这个，好，剪一剪。了解。你要一个夹的，一个夹一个剪。先剪成直的。能把这个骨头剪掉吗？也可以。这个剪刀是大了一点，对小孩子来讲的话是大了一点。好难剪。要推过来。你用那什么招剪法？比较好剪的。这样比较好剪啊。对啊，用大剪刀这样子。横的。你要先剪成条状，再成一块一块剪，你不要剪成不同形状。也可以，没关系，你就剪，没关系。剪完手一定会很酸。真的，剪完的手一定会很酸，对不对？这个不要太大，不要用拉的。不要动。这个等下还要回锅吗？要啊。来，你来拍。挥手。这个剪刀比较大，小孩子拿起来不太会拿。不好拿。那这个剪呢，看着，看你剪的超好剪的。下次要买个小一点的剪刀。那里有一个小剪刀。那个太小了。应该是这个前面的这个要小一点，这个要小一点。好，开火。不要太大，好 ，OK， 好，全下。煎一下，先等一下。好，动不动，翻一翻。香味都出来了。
看到没？肚子饿了没有？肚子饿了没有？来，这骨头，这骨头。啊，没关系啊，不用急啊。哇，跟铁板烧的一样。我现在就是在吃的。然后再拌一拌。好的，小的先夹上来。小的。对，那个小的比较熟，这小的都比较熟。那个你要蘸好啊。对，那个小的。在跳舞就对了。会唱，手会唱。好，小的先上，可以了，那可以了。好，可以。都可以了。都可以了。好，来撒一下黑胡椒，拿过来。黑胡椒打开。哇塞，这样一片可能不够。片。我是直接全部撒。对对对的撒。哎，我觉得这样够了。胡椒感觉这样就够了。这样够吗？我觉得够了。确定够？确定。好，拿起来，放在前面。耶，完成了。成功！好，谢谢观赏，我们要去刻了。走。拿牙签出来。哎。哎，老妈给吃。哎，插上去，直接插上去。哦，这好脆。哇。我吃哦。吃了。这好脆哦。嗯，好吃。哇，嫩，赞。脆不脆？哇，自己煎的真爽。快吃哦。等下就没了。没有拿我们的牙签了。对，没有拿。这2个啊。嗯。嗯。用无水加热方式杀菌是可行的，但3到5次是极限。根据我们检测中心的检测的话，每蒸一次会降2到3%左右。软度够。蒸完之后，就算它是干蒸，蒸完之后它的过滤效率还是会有减。这样胡椒粉够不够？我觉得够。够了。弄脏或破损的马上换，为了让人人都有足够口罩，行政院的政策再升级。快吃，哎，这骨头。没有撒盐吧？胡椒盐。哇。剩2个。动作快啊！你吃啊。剩一个骨头。最后一个，噔噔噔噔，结束。好，拿正常。赞。